也使李常被塑造成文弱书生的孔夫子，到底会不会武术呢？孔子何止是会武功，甚至可以这样说，儒家学说开山宗师孔丘，其圣人光环下最低调且常被歪曲误解的一样本事，正是强大的个人武力，其真实的武功水平却正如近代思想家梁启超的那句，集结叫好，春秋之汉初第一勇士，在孔子的治国思想里，勇者不惧也是重要一环。周游列国的他努力推行自己的儒家治国思想，其中振聋发聩的一条就是疾呼列国要培养国民的尚武精神。依史记的记载，孔子身高九尺六寸，天生一副强壮的好身板，早年在鲁国为官时，他十分出名的一样武艺正是精湛的射箭功夫。依礼记的记载，孔子曾经在曲阜西南城表演射箭，惹得百姓蜂拥围观，简直到了盖棺者如堵墙的地步。在登上圣人神坛前，他就是家喻户晓的射箭明星。而跟这射箭本事一样出名的还有孔子各项武力值。依淮南子的记载，孔子的脚力足蹑蛟兔，就是跑起来比兔子还快，臂力能够立朝成关，也就是能徒手把春秋年间沉重的城门给搬起来。格斗水平呢，那是勇夫于孟奔，也就是能够战胜春秋年间著名的勇士孟奔，这哪里是什么老夫子，简直是全能的武力强人。如此强大武力，后人印象里只知道啃书本的孔子究竟怎么练出来的。其实中孔子一生，他都是一个狂热的运动爱好者。以《论语》的记载，在孔子眼中，人生最快乐的事情莫过于暮春时节穿着春服，带着年轻人一起在沂水里洗浴，然后唱着歌归来，就是要在大自然里磨练自己。以他的原话说，就是智者不惑，仁者不忧，勇者不惧。孔子门下的子路、子张等弟子更都是春秋晚期名满天下的勇士，大杀四方的威武来自孔子呕心沥血的教诲。这强大的武力水平也纠正了两千年来许多人对于儒家思想的误解。儒家的重要追求正是打造民族的尚武精神，树立国民英勇不屈的品质。两千年来，更有多少儒家学派的杰出人物们以文武双全的人生做出了表率。这铁一样的事实面前，历朝历代那些打着孔子旗号却肆意侮辱抹黑尚武精神，甚至鄙视习武从军的精英们，又是错到多么可笑。以梁启超的感慨说，其去孔子之真，不亦远乎？